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季哥。今天我们来这边福成港，找了一个内湾的位置啊。我的钓位在那个后面啊，对，就是这个位置。等会看看口怎么样。福成港的第一尾鱼上了小鲫鱼，野生鲫鱼。鱼糊了啊，一条不能放，等会儿再放。传统杆子上鱼了，漂亮。不好走，你看，跟我这条一两上梁了啊，漂亮。他拖着走了，斜着跑了。钓了一上午啊，5.4米甩了一上午，就一个口，就一条小鲫鱼。这水面太大了，这么大的水，对面划尖的地方，对面5个人好像就上了一条鱼。看看下午会不会开口。钓鱼上鱼呢，好像扁鱼啊，毛来的。起大风了，还走水，再甩2竿，一口就不掉了，杆子都甩不出，走水走太厉害了。再看看啊，一口就收竿。钓半天啊，就2条小鲫鱼，就3条鱼。大点的鲫鱼，放生。好了，收竿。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。